不要看，不要看你。你看恐龙哎！那边你要买恐龙吗？等一下，先走了。6500。还不是恐龙吗？不要了，到3,000了。去把背。下次啦，下次要高一点。好的，7楼再洗泡条。快2斤吗？还有10颗，再来3颗。这颗也有了吗？我们找了一下。这一颗。恭喜什么？那一张再给你，我们就结束喽。你要6折累积吗？看有几个。好哎，OK，好美女。哎，打蛋包。12卡就送娃娃直接给美女好。我帮你先走毛啊，你帮我设计什么 How many you have? How many? 对的。 Okay, now you change now. Hello。Are you going to change? 你想要换什么？8张。宝贝。哪里？上次换什么颜色的？今天有白色跟咖啡色2个。白色跟咖啡色。它叫什么名字我不知道。那个一只熊，一只叫大虾。为了那个是不太清楚。Okay. 那个它少2个那个红红的。哎，几啊只？红色小跟。Okay, you change. BD said one white。 Okay 啊。调整一下，12卡就送娃娃，记得给的。那之前那只有丢波气球送你大娃娃了。之前那时候在哪？这个最近比较出这个了。啊，合同没了，合同被换走了。白熊的那个炸猪排，哎，你找叫炸猪排。啊有，我有合同，可是小只的，2张。合同拿爱心，猫咪拿爱心。还要我吗 Okay, Lia, 有点呢。Okay 啊，快点。你说白熊。检查一下有没有问题。要拍照哦。我知道。看一下有没有人可以收包单。好的话我帮你拍个照哈。哎，老板娘在看。OK 吗？来拍照一下哈。帮我拿好它白熊的名字。这个要我吗？Lia。这个大馒头好吃，我帮你吃大馒头，你还帮我这个气球。下次还有其他的，我再叫老板讲。他总共有一整个，好像一系列。真的爆走了。上次是不是有中1只？没有。报第2只了。已经有中。你报第2只了。它有绿色的嘞。绿色我知道。它那个米会那个嘞，那一只嘞。你累了，下次等。谢谢。